这是钢眼的印啊。看这口子，看这把刀，够用不？够用。暖气管吧。来，2倍。这是这顶的火啊。把刀给你那啥一下啊，擦一下。你这么式把刀搁这儿，你这么式拍特写的，同样的刀。咱们自己家用吧，咱就实话实讲，可能用不上这么好的刀。但是饭店用啊，可以考虑这个。这骨头真硬，刀是肯定没事的，这骨头是真硬啊。换面再敲了。这不有反光的光线吗？这白条子，这反光的光线就能看见刃口上没上的。有啥事没有？这块吗？我给你擦掉。它不是刀坏了，它是扎那个骨头扎的，特点得硬了。啥玩意儿？不能在这试是吧？这玩意儿就难度。看看刀来。好不好？没事儿。肯定没事儿，斩骨刀他是专门干这个的。这玩意儿就难度，就是碰撞。稍微一歪，这都折了。看这口子，这可不是说那种小破管的，到豁子。挑战成功，完胜，赢了，完胜。